孟秋啊，爹新做的菜，记得趁热吃。爹还有件要紧事儿，去就回。爹爹又骗人，这哪里是饭，明明是黑炭。顾老，您的玉佩亮了。不急，天大的事儿也得等老夫喝完这口汤。你小子确实是个人才，一碗阳春面都能做出山珍美味的滋味。姓顾的，又死哪儿鬼混去了？不是让你在家带孩子吗？给老娘滚回来！好嘞，老婆，这就回，马上回。妻管严啊！哦，小子，你这做饭的手艺借老夫一用。怎么借？跟我回去做顿饭。不去，我这饭馆还开着，走不了。这好办。等等，我还没答应。顾老，做饭可以商量，您先放我下来。事急到了再商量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走了，小子。我不想走啊！让你回来带孩子，你怎么还带个人回来？让你回来带孩子，你怎么还带个人回来？顾老，您还会返老还童？重新认识一下，本人顾明泽，隐士高人一位。换张脸，也不耽误你丢人。这位是陈峰，清河镇第一大厨，孟秋的饭有着落了。第一不敢当，饭确实会做。所以你这1个月天天往外跑，就是去他那里吃饭？不是吃饭，是考察。我总得确认他的手艺靠不靠谱吧。考察别人之前，你倒是先尝尝自己做的。你身上有好香的味道。刚做过一碗阳春面，大概沾上了葱油香。我先带陈小友熟悉一下地方，其余的回头再说。顾明泽，你给我站住！您能手持空间，怎么见了夫人只会跑？你懂什么？这叫尊重夫人，是男人的最高境界。行，您境界高，现在能送我回去了吧？来，小子，我问你个事儿，你说，愿不愿意来我这儿帮忙带下女儿？啊？带女儿？主要负责做饭，偶尔陪她说说话。那你呢？我继续游山玩水。不是，您这当爹的，包吃，包住，包修炼。1个月前，我撞大运来到这个修仙世界，字面意思上的撞大运，然后又绑定了一个最强万界测量赌狗系统。首次抽奖，恭喜宿主获得寿命100年，可往后每天一抽，不是无限卫生纸、光头剃刀，就是母猪的产后护理，甚至还有谢谢惠脸。我只能靠前世厨艺开测管顾口，没有功法，也没有满路，活得再久，也只是个不会修炼的普通人。一边是继续在小镇上开饭馆，每天跟系统赌运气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出头；另一边是给大佬当御用厨师兼奶爸，不仅能住进这种仙境一样的地方，还能修炼，这还需要选吗？什么当爹不负责任，什么摸鱼，那能叫摸鱼吗？那叫大佬体察民情，云游四方。这爹当的太负责了，还知道给女儿找个好厨子，那还说啥了？都哥们儿，成交！陈峰小友，峰哥，快录2手镇住场子，不然老夫今天真要交代在这儿了。顾大哥，不是我不帮。做饭讲究锅顺手刀称心，您把我薅过来了，丫鬟事还全在店里。等着。哇塞，家伙事都搬来了，快去做点好吃的。收到，请问孟秋小姐平时喜欢吃什么口味？甜的、咸的还是辣的？这个，她平时都吃什么来着？
好家伙，这大妈当的主打一个陪伴是吧？孩子吃什么都不知道，你们俩是怎么把娃养这么大的？靠攻合作用吗？两位不用费心了，不如让孟秋跟我进去，她点什么我就做什么。对了，小丫头，我还不知道你是姓苏还是姓顾。我叫苏梦秋。果然随娘姓。来，小梦秋，想吃什么自己挑。眼光不错，想吃什么我已经知道了。可乐鸡翅、炸薯条、牛肉汉堡。为了抱稳修仙大佬这条腿，只能先拿你开刀了。齐活，就叫它梦秋套餐。好吃。这个也好吃。好好吃。蓝星的美食，在这个世界果然是降维打击。是一种很简单、很纯粹，但又让人很开心的味道。小子，干得漂亮！陈峰，你可愿拜我为师？老头儿，你又装上了。你再装，下顿饭你自己给苏梦秋做去。错了，哥。说正经的，你也看到了，这个世界很危险。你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凡人，就算厨艺再好，也跟一只待宰的羔羊没什么区别。我知道你小子有自己的机缘，但终究是微微路区，但终究是野路子。想不想真正踏上修行之路？拜你为师有什么好处？好处？功法、丹药、法宝随便挑，以后你就是我顾明泽的徒弟，在这3000道州行着走，都没人敢管你，如何？行，我答应了。不过我有个条件。你说。拜师可以，3跪9叩就算了。另外，我叫你师傅有点别扭，那你想叫什么？我看还是跟以前一样吧，老头、老登、老哥，看我心情，随便换着叫。行吧，行吧，不叫就不叫吧，你爱叫啥叫啥。准备好，小子，接下来我将传你无上仙法。这是哪儿？我的尸骸！老头，你是用剑的，真没看出来。剑客不都该白衣胜雪，气质清冷吗？他这画风，像刚从菜市场砍价回来。
我有个外号，他们都叫我逍遥剑神。逍遥剑神，饭不做，娃不带，天天往外跑，确实挺逍遥的。行了，别整那些虚的。既然你已经是我徒弟，今天为师先传你修行法门，剑招等你修为够了再学。咱这套功法讲究随心所欲，道法自然，主打一个摆烂。摆烂就是全自动修炼，功法一开，什么都不用管，吃喝拉撒睡，修为自己往上增。我创的。666，不愧是你啊，老登，我喜欢。不过，修炼逍遥诀有个前提，必须先打通全身经脉，让灵气自行调主脉，都要耗费数年。至于全身经脉，更是想都不敢想。合着又是听起来很美，门槛却高到天上的东西。来，小子，看在你这么有诚意的份上，老夫今天心情好，免费帮你开了。免费？老头，你该不会要搞什么骚操作吧？放心，正经开麦，就是可能会有点疼，你忍一下，很快的。你这又是什么形态？欧拉！老曾，你在干什么？开麦啊！说了有点疼，忍一下。欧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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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住手！打人不打脸！别乱动，马上就开了。你管这叫有点疼？还没开完吗？开是早就开完了，就是刚才不小心打损手了。我变！你个白金老大！感觉怎么样？过程是暴力了点，但效果绝对顶级，不信你自己感受一下。我没有打坐，也没有运功，他真的在自己修炼。不用打坐，不用运功，吃饭睡觉都能长修为。现在知道逍遥诀的厉害了吧？功法传了，经脉也开了。接下来给你讲讲修行境界。炼气，引天地灵气入体，在丹田形成气旋。你现在已经算入门了。炼气之后是筑基，气旋凝液，助教道基，再往上才是金丹。老头，你之前说自己是剑神，那是个什么境界？那个境界离现在的你还太远，你先别管。你只需要知道逍遥剑神这个名号能让你在3000道州横着走。就刚才那套欧拉欧拉，他更像武道宗师，哪里像白衣剑仙？师傅，还是你会玩。看在你这次还算办了件人事，之前的事我就勉强原谅你了。真的？你干什么？还有孩子看着呢。太棒了，还有兔幼狗环节，你们是一点都不把单身狗当外人啊。谁啊？风哥哥，我饿了。想吃什么？风哥哥给你做。我还想吃昨天那个金黄色的长条、红红的甜酱，还有那个好多肉的大饼。那些油炸的东西要少吃，早上吃太多，肚子会不舒服。
今天给你做点别的。风哥哥，我也想进去学，等我学会了，以后也给你做好吃的。可以，但进了厨房要听指挥，不能碰火，也不能碰刀。今天做点特别的，做一道甜品，怎么样？甜品？一种外形像小兔子的小蛋糕。好呀，好呀。第一步叫分蛋，蛋黄像小太阳，蛋清透明的像水。哇，好厉害！风哥哥，你为什么要打他？他做错什么事了吗？这个不叫打它，叫打发。一直这样搅，它就会越来越白，越来越大，最后像云朵一样。你看，像不像云朵？像。来，小梦秋，想不想自己试试？我怕做不好。第一次都这样，随便挤，做成什么样都行。还能累积，那就先忍住，攒波大的再抽。抽了那么多破烂，总算有件能直接派上用场的厨具。我是不是做的好丑？兔兔那么可爱，我们怎么可以吃兔兔呢？骗你的傻丫头，尝尝看。好吃。风哥哥，你也吃。好吃吗？非常好吃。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去，每天做做饭，带带娃，再看老登以感悟天地的名义偷懒，倒也挺惬意。一个月练气4层，身体更轻，五感也更敏锐，连厨艺都跟着长了。整整30次，终于可以消哈了。单抽出奇迹的都是欧洲狗，像我这种资深非名，想逆天改命只有一条路，攒波大的，一把梭哈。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，玉皇大帝、王母娘娘保佑，我尘封金地根必出今天书，哪有赌狗天天输？今天就是我脱飞入沤、逆天改命的日子。系统30连抽，全部抽完。母猪的产后管理第2卷，永远吃不完原味瓜子。谢谢慧信。这爆绿，天意做局，实锤了！恭喜宿主获得寿命加100年，修为加1。恭喜宿主抽中隐藏款稀有道具沙漠之鹰修仙版。我一个帮人带宅的厨子，你给我一把这玩意儿，这是准备让我跟谁拼？先吃灰吧，我可不想开一枪自己先飞出去。炼气5层，成了。不称霸，不踩天骄，安安稳稳增长修为和寿命，当个平平无奇的厨子，不也挺好吗？做饭、带娃，偶尔被老郜更抓去当壮丁，不知不觉，这种养老生活已经过了1年。筑基1层，成了。365次，攒了1年，
今天总该出金了吧？来吧，展示365抽，全部梭哈。谢谢惠姑，谢谢惠姑，谢谢惠姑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们？谢谢惠姑。谢谢惠姑里面是不是混进了奇怪的东西？300多抽，300多张，谢谢惠姑。这系统是真的一点都把我当人看。修为+1，共3份；寿命加100年，共2份；金色传说，寿命加1000年；下品灵石100块。3个修为，1200年寿命，再加100灵石，总算没白惨。恭喜宿主抽中神级体质悟道圣体，拥有者可随时随地进入心悟状态，修炼速度3倍，悟性提悟道圣体，我这是触发保底了。啊！坐火箭都没这么快。使用悟道圣体。有人在觉醒无上体质，陈峰。你小子藏得够深，我用神识来回扫了你250次，都没发现你还有体质。这又是什么体质？还是没见过的。速速道来它的功能。悟道圣体可以随时进入顿悟，修炼速度翻倍，悟性提升10000倍。你无敌了，孩子！怎么就无敌了？随时顿悟，修炼速度翻倍，还没有异性瓶颈。只要资源跟得上，你的修为就能一路往上飙。正好，近期我和清月准备出去闭关，没个几年回不来。本来还担心你修炼太慢，现在完全没这个必要了。既然你有悟道圣体，我今天把逍遥诀后面的功法一并传给你，省得中途没人教。我们离开的这几年，孟秋就交给你了，好好带着她，别让她受委屈。这里面是什么？我的一缕神魂，遇到打不过的家伙就捏碎它，这缕神魂会出来替你代打。要是连这缕神魂也打不过呢？那就算强行结束密关，我的本体也会赶过去救你们。谢了老师傅。这就对了，走，你师娘那边也有些东西要给你。你应该都知道了，我不再多说。这枚储物戒收好。这就是富婆的爱吗？恐怖如斯。财不外露，不到需要的时候，不要让任何人知道戒指里有什么。明白。以后自己带着个娃，还有这么一大笔巨款，这不就是移动的 ATM 机，还是会走路的那种？这跟一个3岁小孩抱着金砖过内饰有什么区别？怎么，不满意？顾明泽，你没给他别的东西？给了，护身玉佩，我神魂烙印的，关键时刻能爆发出我的全力一击，足够了。就一个玉佩。顾明泽，梦都是不是你亲女儿？玉佩用完以后怎么办？老婆，我错了。让一个筑基期带着孩子和一座金山出去，就给一次保命机会。你那些东西留着下载吗？都给你，攻击符、防御符、遁形符都有。碰见不开眼的，先护住孟秋，再把符往对面身上丢。这些也是一次性的，用一张少一张，别心疼，命比符重要。这里各封着我的一道剑招，具体是哪招我忘了，反正1颗不行就丢2颗， 10颗全丢呢？我自己都吃不消。
所以不到绝境，别一起用。哇，老登还能抱金币，这哪是师傅，分明是隐藏宝箱。你们为什么非要离开小世界闭关？我和孟秋也要跟着出去。小世界的灵气无法从外界补充，我们闭关，你们修炼都不够用了。过几天，我带你们离开这里。孟秋，要乖乖听陈峰的话，知道吗？知道了，娘亲。风哥哥，我怎么感觉孟秋这孩子对陈峰比对咱们还亲？这一年陪他吃饭、认字、做线性的都是陈峰，孩子黏他很正常。你说，这两个孩子以后该不会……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那小子现在只把孟秋当亲妹妹疼，骨子里又是条只想躺平的祥鱼，根本没那根筋。更何况孟秋的体质你也清楚，这种没影的事以后休要再提。知道了，是我想远了。爹爹娘亲，你们要去哪里？他们不要你了，要把你送给我了。爹爹娘亲，不要我了吗？假的，是我说错话了。他们只是去很远的地方闭关几年，怎么可能不要你？那这几年呢？这几年就跟我民，风哥哥带你吃遍天下美食，看遍天下美景，好不好？照顾好自己，也听陈峰的话，遇到事情不许一个人省家。这道门只能维持3天，收拾好东西就出去，别走晚了被关在里面。真遇到危险，先用符箓护住孟秋，解决不了就捏玉佩，别拿命硬撑。放心，我记住了。风哥哥，这些都要带走吗？吃饭的家伙一个都不能少。到了外面，能不能过得舒坦，全靠他们。这个也带。带。以后还要用。系统，能不能把这些普通东西也放进系统空间？本系统空间只可存放抽奖轮盘产出的物品，其余物品一概不予接收。嘿，你个破系统，还挺挑食，正经家当一个不要，专门收这些卧龙凤雏。以后打架，难道让我拿养猪指南拍人脸上？平时只拿前面的东西，后面这些是保命用的，没有我在，不能碰。孟秋不乱碰。一开始只是跟在屁股后面，后来吃饭都要挨着做，现在连睡觉都摸进我被窝了。这孩子也太可爱了吧！以后我要是娶了媳妇，也生个这么可爱的女儿，那不就赚大了？要是闺女还能像孟修这么乖，这么粘人，那我这辈子可真是圆满了。风哥哥，你为什么笑得这么奇怪？风哥哥，今天怎么做了这么多？这是我们在小世界的最后一顿早餐，当然得吃好一点。以后还会回来吗？只要入口还在，坐标还在，就有机会回来。这里是住过的家，不会因为离开就消失。不是说要带走吗？留2个在这里，爹爹娘亲回来就知道我们还会回来。1年多的养老生活就这么结束了。饭馆、摇椅、秋千，这些东西早就不只是落脚的地方。走吧，小丫头，
外面的世界还在等我们。再见了，小世界。爹爹娘亲回来以后会看见我们留下的带兔，我们也会回来的。是啊，只要这个小家伙还在身边，离开一个住处也能重新找到家。风哥哥，你快看，好美啊！没有路，没有人烟，连个方向都不给，开局就把我们扔进荒山，体验修仙版荒野求生。风哥哥，我们这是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。这狼给我干哪儿来了？先往这个方向走，抓紧我的手，脚下每一步都踩稳。梦秋会跟紧的。老登只负责开门，连落点都不管，这哪是送我们出门，分明是直接投放荒野求生。别动，让我看看。止血、止疼，不能留斑，哪个能用？会有一点凉，不疼，相信我。不疼了。我抱着你走吧，别又伤着了。以后哪里疼哪里累，要马上告诉我，不能怕耽误赶路就忍着。梦秋记住了，受伤会说，走不动也会说。这可是我可能的未来老婆，真要再出岔子，我找谁说理去？风哥哥，哪里有人？有成就能问路，也能找地方休息。走，今天不用睡黄山了。没事，继续睡。静音咒，最基础的隔音法术，灵气从手少阴经起，绕行3周，再以它为中心散开。这悟道圣体确实有点东西。看，一个贴心帅气的未来老公多重要。我这奶爸兼预备役老公，业务是越来越熟练了。这一砖能让元婴老怪脑瓜子嗡嗡作响。很好，修仙界不仅有江湖骗子，业务范围还比蓝星更广。灵水瓜，清热解暑，补充灵力，不好吃不要钱。老板，你这瓜保熟吗？小兄弟，你是不是故意找茬儿？大哥，误会，我就是看您的瓜水灵，开个玩笑，我买最大的那个。看你还带着个娃，今天不跟你计较，以后别问这种要命的问题。一定一定，大哥生意兴隆。别说，这瓜还真甜，就是买瓜的风险比下山还高。好家伙，修仙界版成都超人，审美领先整个世界至少500年。掌柜的，开一间你们这里最好的上房。最好的天字号房自然有，专为贵客留着。客官请，我亲自带您上楼。房间要安静，门窗牢靠，再加一张独立软榻。孩子睡床，我睡外侧深门。天字号房在顶楼尽头，没有闲杂客人经过。软榻和热水马上送到。有劳。请。
最基础的警戒阵没有攻击力，但只要陌生人靠近门窗，核心玉符就会立刻示警。门窗都在范围内，只要我不离开客栈，出事就能第一时间赶回来。茶楼能听消息，客栈也一样，离房间近，还能随时盯着楼梯，没必要为了情报跑远。千山宗下个月开山授徒，10年一度的大典，听说宗主都会亲自现身。就你那三脚猫功夫，还想进千山宗？别做梦了。万一呢？人没梦想，跟咸鱼有什么区别？入宗以后，不是大比就是秘境探险，哪一条都不符合我的养老需求。黑风山脉最近出了头金丹后期妖狐，好几波修士都折进去了。听说妖狐守着天才地宝，丹盟已经派高手过去，最近最好别走那条路。千山宗不去，黑风山脉也绕开。先在城里摸清地图和物价，再找安全落脚点。有人在靠近孟秋的房间。Big 胆，那可是我预定的未来老婆，敢动她，今天不给你脑袋拧下来，都算我脾气好。上好的迷魂香，等里面的人睡死，直接把那银发小丫头带走。滚开！还好没让他得手。哪个不长眼的东西敢踹本公子？报上名来！拿把破铜烂铁也敢出头？本公子今天让你看看什么叫真正的宝剑。我只出3招，3招之内没把你打趴就……右手亮剑，让他把注意力全放在剑上；左手拔枪，才是这套美式居寒的正招。这是什么暗器？你不需要知道。你管这叫手枪？臭小子，不知死活，敢伤我家公子！一缕神魂都强成这样，本体绝对不是我能腾走的。应打必输。伤我家公子，今日便拿你的命来赔！打了小了，来老的，这么经典的戏码还真让我碰上了。喜欢比背景，喜欢摇人是吧？行，今天让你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通天带。老头，可曾听闻妖爻剑神？妖爻剑神。顾老登的名号比我想象中还好用。鄙人乃妖爻剑神，亲传大帝。前辈饶命，是老朽有眼无珠，冲撞了前辈。我爹是千山城主，你敢伤我，他一定不会放过你。都这样了，还想着摇人？毁坏客栈，惊扰住客，再加上孟秋的精神损失费，这些勉强够赔。带上你家公子，3秒之内消失。3，这就走，这就走。风哥哥，不怕，我在呢。风哥哥，外面刚才怎么了？好吵呀！没事，就是出去捡了笔钱而已。果然，人多的地方就是事多。
还是荒郊野外适合我，清静逍遥。风哥哥还要多久呀？快了，快了，小馋猫，突破了，筑基5层，全自动修炼还能自己升级，这功法也太省心了。风哥哥，你刚才身上怎么发光了？没什么，火生猛了，特效而已。今天高兴，给你加个鸡腿。好。憋了1个月，足足30次，今天修为突破，双喜临门，正好来波大的。叮，是否开启抽奖轮盘？开，30抽，全部梭哈！恭喜宿主获得寿命加100年，恭喜宿主获得修为加1，谢谢慧灵，谢谢慧灵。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，这些废签都快能拿来糊墙了。宿主修为提升，当前境界筑基6层，有总比没有好，至少今天连升2层，出金了。画面牵音，佩戴后可隐藏全部修为与气息，并按宿主心意改变容貌和声音。高宿主3个大进位者。隐藏修为，改脸换声音，以后不管是阴人跑路还是偷鸡摸狗，不对，是行侠立热，都方便多了。副作用：此面具一旦佩戴，24小时内不可摘除，1天都不能摘，这算什么？日抛型马甲。吃饱了，该干正事了。今晚咱们搬家。搬去哪里呀？我前几天找到一个天然秘境，里面灵气浓得快化成水，还有一股灵泉的味道。就是入口外守着一只大狗，修为看不透，脑子好像不太好使。风哥哥，还要做好吃的吗？要做，不过这次不是给你吃的，是给那只大狗准备的。真不能吃，海海草会让妖兽兴奋，咱们等它吃完跑远，我们再进秘境。哦，那孟秋不吃。带着孟秋跟他硬拼是下策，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，再加一点美食诱惑，这才叫专业对酒。行吧，待会儿不管看到什么都别出声，就当咱们在玩捉迷藏。嘘，游戏开始。任你修为再高，还能挡得住特级厨师的独门秘制？不存在的。倒了，再等等，修为看不透的妖兽，不能拿孟秋的安全去赌。这哪是睡着，分明是打了鸡血。海海草放多了。药效发作了，虽然过程不太对，结果倒是一样。走了，小丫头，带你见识见识新世界。孟秋准备好了。我还以为是灵泉，这分明是一整座灵湖。哇，好漂亮呀！不用颠沛流离，也不用跟人争斗，在这里种种田，做做饭，陪孟秋平安长大，这就是我的梦中情地。就这儿了，见家。质地够硬，灵气还防虫，
上好的建房材料。把树砍掉，桃花是不是就没有了？有道理。桃林中央不动，只取外围成熟的几棵，再把新树苗补回去。这里是孟秋的房间吗？这里给你，窗户对着桃林，早上睁眼就能看到桃花。那风哥哥住哪里？爹爹和娘亲回来住哪里？我住你对面，方便照看。旁边再留一间给顾老和苏姐，楼下做厨房、饭厅和储物间，一个都不能少。前门临湖，后门进桃林。真遇到危险，拿上东西就能从后面走。孟秋记住了。湖景房、桃花林、私人菜园，真种田老玩家的顶配开渠。风哥哥，我们有新家啦！新家。爽，在这里泡一会儿，比吃灵丹妙药还管用。风哥哥，我也要下来。别跳，你还没开麦，这里的灵气太浓，经脉承受不住。等你开麦，能够自己控制灵气，我再亲自带你下来，到时候想游多久都行。拉钩，乖乖在上面等着，我去抓几条灵鱼，今天给你做烤鱼。好，孟秋等风哥。这么浓的灵气，养出来的鱼肯定不一般，烤起来不知道有多香。鱼兄，你好啊。我被一条鱼打了，还打了2片。让你再得意，前面就是湖底，看你还能往哪儿跑？跑啊！你不是很能跑吗？让你抽我，晚上就把你做成酸菜鱼。嚯，还挺紧，让我看看你到底是什么宝贝。能自动补充灵气，总不能只有这点作用吧？拳打圣地、脚踢仙门的逆天神器没了，合着就是个低功率充电宝，聊胜于无，好歹能少打几次。果然，人还是得逼自己一把。带孩子以后，生活术、法术都快让我点满。开饭喽！风哥哥，好香呀！慢点吃，别烫着。鱼刺我挑过了，也要小口嚼。风哥哥，这是什么呀？湖底捡的，只知道它能补充一点灵气，其他作用还没弄明白，先收着，以后慢慢研究。孟秋，长大以后你想做什么？跟着风哥哥，跟着风哥哥游山玩水。爹爹，不必了，我从小就决定，此生只跟着风哥哥游山玩水。逆徒！顾老登，这辈子岳父你当定了，耶稣也留不住，我说的。风哥哥，
你是不是吃鱼吃傻了呀？盐放对了，已经成功一半，剩下一半多练几次就会了。顺序没错，灵石朝向也对，这套警戒阵以后交给你管。放心吧，不会让人悄悄摸进来的。10几种方法都试过了，它既不伤人，也不认主。先继续观察。听你的，不拿未知的东西冒险。小时候说爆就爆，现在长大了还来，再这样下去，我这套养成计划迟早先把自己拉进去。风哥哥，吃饭了，再不下来粥要凉了。来了，今天怎么又是你做饭？因为你昨天研究天字珠到半夜，今早肯定起不来。以后就算我不在，你也不会饿着自己。你又想把我一个人留在安全的地方？怎么突然这么问？父老留下的开麦与修炼法门，你想开始修行？想，我会做饭，会管阵法，也能照顾好自己。可这些还不够。修行不只是飞天遁地，开麦会疼，外面的争斗也比千山城更危险。你不用急着。正因为危险，我才不能永远躲在你身后。下次危险来临，我不想只能等你赶回来。我想保护自己，也想在你需要的时候帮上忙。不是因为谁安排我修炼，是我自己想走这条路。开麦以后就不能当做游戏，再累再苦也要由你自己走下去。想清楚。我已经18岁了，这次让我自己选。好，我答应帮你开麦，但开始之前有些话必须先说清楚。你说。再回答我一次，你为什么想修炼？为了保护自己，下次遇到危险，我至少能自己离开。我也想去看看秘境外面的世界，修行能让我走得更远，活得更久，也能在你需要的时候帮上忙。修炼很慢，也很苦，就算开麦成功，你也不会一夜之间变成高手。做饭、管阵法、练剑，我也不是一天学会的。开麦是用外来灵力疏通封闭经脉，过程可能会疼，也可能出现灵力过剩、气息紊乱、强行冲击，最坏会损伤经脉。没有必须一次成功这回事，安全比进度重要。失败以后，等经脉恢复再试。对，现在听完这些，你还要继续吗？继续。欧啦欧啦欧啦，忍一下，很快的。老登，你管这叫开麦？顾老登那套方法绝对不能用，开个麦跟渡劫似的，谁受得了？这里偏了半寸，阵图上的灵力回路接不上。看得很准，记住约定，任何不适都要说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就放在那里。从今天起，你不是躲在我身后的孩子，而是要自己走路的修士。第一股灵力要进经脉了，别忍着，任何感觉都直接告诉我。明白，开始吧。像一股暖流在往前走，不疼。很好，保持现在的呼吸，让灵气自己走，越到最后越不能急。停！哪里不对？疼痛有没有继续？已经不疼了。刚才那股灵力撞过来，正好赶上我吸气，像两股力量顶在一起，把阵法再降一成。等我呼气时引导，不要一次冲过去，让灵力顺着缝隙慢慢走。按你说的来，还是那句话，感觉不对，立刻喊停。现在。最后一条通了，开麦完成。这就是灵气，我现在算踏进修行大门了吗？半只脚进了。那另一只脚呢？功法，这是顾老自创的逍遥诀，一旦完成第一个周天，功法就会自行运转，吃饭睡觉都不耽误修炼。所以它最大的优点是方便偷懒。什么叫偷懒？这叫顺应天道，用最少的力气办最多的事儿。好，顺应天道。都记住，第一处灵气从哪里起？由这里起，沿3条主脉向上，
在心脉前分流，最后回到丹田，算一个完整周天。一遍就记住，悟性比我当年强。开始吧，别主动抢灵气，让它顺着功法自己走。灵气在加速，比刚才开脉时快很多。不是经脉失控，是聚灵阵还保持着开脉强度。你先放慢呼吸，我来降阵。稳定了，暖暖的，没有刺痛。走完以前别分神，最后回到丹田，才算真正完成。我已经停下口诀了，他怎么还在走？这就叫全自动修炼。现在知道我没吹牛了吧？哥，我身上好臭！我的天，你这是修炼还是掉进哪个粪坑了？你才掉粪坑了，这是功法排出来的杂质。第一次行功洗精伐髓，排出杂质很正常，洗干净就没事了。我要去湖里洗，你拦了我10年，这次总可以了吧？可以，现在你已经开脉，能自己控制灵气了。哥，我好像站不起来了。你刚开脉又走完第一个手通，身体暂时脱力很正常。可我现在只想赶紧去湖里。哥，你拉我一把。你怎么直接抱起来了？你连站都站不住，拉起来还得摔，这样最快也最稳。咦，好难闻啊！难闻你还抱？谁叫你是我的小丫头呢？湖里的灵气还是那么浓，我现在真能进去？可以，但只在浅水区。运转逍遥诀护住经脉，感觉压力变大就立即上岸。好，我自己控制，不逞强，能控制住。湖水里的灵气进来以后，会自己跟着逍遥诀走。先别往深处走，让经脉适应一会儿。啊，总算不臭了。行走的生化武器解除警报。这叫解除警报后的第一击。哥，你欺负人！兵不厌诈，这叫战术。谁让你先动手？不玩了，我认输。刚开麦确实打不过你，知道流利就行。修炼不是每次都要分胜负。哥，帮我梳下头发。我给你戴上。有反应，走，试试隔着桃林和阵法还能不能感应。走30步，现在转去了北面，停在第2层警戒阵法后面。还能感觉到吗？能，但变弱了。真正遇险时，握住珠子持续注入灵力，我会更容易找到你。以后要是想我了，就握着它，我会感受到的。哥，你以后会离开我吗？我不会丢下你，就算有事暂时分开，也会提前说清楚，一定会来找你。那我记住了。主打挂机的逍遥诀，硬是被他练成了奋斗模式。顾老要是看见，估计都得怀疑功法传错了。连续3个周天后效率会下降，今天到知道什么时候停，比只知道往前冲更重要。气息达到临界点了，不是走火入魔，他要突破。成了，炼气3层。1个月炼气3层，这个速度算快吗？很快，但境界只是结果。能在突破时主动分流灵气，比炼气3层更重要。知道了，下次也先稳住，再突破。有人进入第1层简便区。宗门后山居然有人住，他明明看见警告了，还敢继续往里走。很好，很有探险精神。准备好使我土豆雷吧，就是现在。哇，好可爱的小虫子！6颗，1个都没踩。哥，你这雷是不是只认你？失误，纯属失误。物理攻击只是开胃菜，前面还有3张连环封印符。这次总不会又绕过去吧？
触发范围覆盖整条路，只要踏进去，周围瞬间被封，他拿什么躲？好险好险，差点就摔倒了。哥，他又躲过去了。我看见了，还有最后一座幻阵，我就不信精神攻击也能靠运气躲。土豆雷全空，封印符全躲，幻阵还坏了，毁灭吧，赶紧的。这里是仙境吗？哥，他进来了，还往我们家走呢。别急，好戏现在才开场。你看，再好的运气，总归也是会用完。想吃吗？想吃也行。如实交代你是什么人，来自哪，叫什么。手放上面再说。我叫林月，青云宗普通弟子，来后山历练时不小心迷路了。说谎。我叫李雪，是天剑门的。说谎。其实我是散修。说谎。3句话没一句真的，还想吃？最后一次机会。我来自3000道州剑道之首，归墟剑天，宗主就是我师父。3000道州剑道之首，这背景有点硬啊。不知道顾老登能不能比得过？要不现在就跑路，带上孟秋，从后门撤，再把秘境入口封死。又有人来了，看见没？那就是我师父。墨云的气息最后就是消失在这里。倒不是不想换脸，主要是这张帅得平平无奇的脸看久了，自己都习惯了。让你装高手，这下傻了吧？谁往土豆里塞起爆符，还埋在地下，别让老夫抓到你！哼，雕虫小技。凤轩，我的凤轩，义父。哦，老夫的眼睛，别让老夫抓到布阵的人！就是你们绑了老夫的爱徒。师父，快救我！就是他，不但绑我封我修为，还用胶布堵我的嘴。最过分的是，他们当着我的面吃烤肉，故意不给我吃。小妹妹，说话得讲良心，不给你吃，是因为你满嘴没一句实话呀。就是你这个金丹期的小娃娃绑了我爱徒，外面那些陷阱也是你布的吧？他一眼看穿幻面千阴，修为至少高出我3个大境界，打不过，恐怕连跑都没机会。那个前辈，您看这事儿闹的其实都是误会，能和解吗？和解可以啊，只要你进山洞，把那个幻境仔仔细细看上100遍，老夫得当今天什么都没发生。那还算。这是4阶诡异阵。小子，你认不认识一个叫顾明泽的人？顾明泽就是我师父，这事跟家师还有关系啊？那个臭小子都有徒弟了，所以说前辈您是家师的。这么算的话，你可能得叫我一声师祖。所以我刚才拿顾老登给的剑丸对着顾老登的师傅来了一发大的，合着打来打去全是自家人打自家人。哎呀，原来是师祖您老人家，
您怎么不早说？这不都是大水冲了龙王庙吗？你小子下手这么快，倒是给老夫一个说话的机会啊！那都是误会，只能说明您老人家运气不太好。来，师祖，尝尝我的手艺，刚出炉，还热乎着呢。这味道绝了！这丫头刚才受了惊吓，还是让她多睡会儿吧。烤肉凉了不好吃，为师先替她解决。好家伙，我终于知道顾老曾那不着调的性格是跟谁学的了。这姑娘是明泽后来收的徒弟，算你师妹？不是，她叫苏梦秋，是我师父的女儿。啥玩意儿？那两个臭小子连女儿都有了，还敢瞒着老夫？那我应该怎么称呼您？你和陈峰一样，叫我叶老就好。好，这酒够劲儿，配烤肉正合适。哥，我也想尝尝。不行，你师父是我从一个战乱村庄里捡回来的，那时他才几岁，浑身是伤，缩在破屋里只剩一口气。一开始我只想让他做个烧火药童，安稳过一辈子。谁知道那小子的天赋简直不是人，别人一辈子摸不到的剑道真意，他几天便悟了；数十年才能练成的功法，他1个月就会。短短100年，他已铜镜无敌。最喜欢跨一个大境界挑战成名老怪，10次能赢9次。偷跑怕老婆，做饭能烧成黑炭的老邓，年轻时竟是3000道州天骄之首。叶老，爹爹后来为什么离开宗门？直到有一天，你母亲被九霄圣地抓走了，还能因为什么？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。老夫当年除了明泽这个关门弟子，还有一个记名弟子，也就是他的师姐苏清月。清月最大的爱好就是欺负他，所有人都看得出那小子喜欢师姐，可清月像块冰，偏偏不开窍。原来老登的妻管严属性是从小培养起来的。一次外出历练，九霄圣地看中清月的太阴之体，想抓他给所谓的圣子当炉党。明泽得到消息时，正在闭关冲击一个极重要的境界。老夫当时身负道伤，一身实力10不存1，他只问我九霄圣地在哪儿，又留下4个字：好好养伤。那一日，一人一剑血染九霄，凡是挡在他面前的人都没能拦住那把剑。从此，3000道州再无九霄圣地。他强行破关，又连番大战，道基受损，伤上加伤。可他带走了清月。从那以后，我再没见过他们。爹爹从来没有跟我说过这些。怪不得顾老登敢说让我在3000道州横着走，那是他一剑灭掉一个圣地换来的凶名。既然如此，你们别再躲在秘境里了，来归墟见天，以后那里就是你们的家。老夫不想再经历一次想保住谁却什么也做不了的遗憾。叶老，那这里呢？我们以后还能回来吗？这有何难？老夫给你们建一座直通宗门内殿的传送阵，以后想什么时候回来就什么时候回来。你想去吗？你能陪我一起去吗？当然，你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。那我想去。叫师兄，他修为比你高。师兄好。感觉怎么样？爽，比坐飞机头等舱还舒服。哼，这算什么？等你到了老夫这个境界，别说带几个人，就是搬座山在天上飞，也不过动动手指。那个叶老，修炼到什么境界才能像您这样自己飞？这个都不知道，我还以为你之前在装傻，原来你是真傻呀！你真不知道？不知道啊，顾老登没告诉我。筑基便能借灵力短暂滑行，到了金丹，飞上1天1夜都不成问题。你小子是金丹没错吧？你一个金丹不会飞，老夫迟早要被顾明泽这个不靠谱的臭小子气死。他把徒弟当猪养，只喂食不教技能吗？炼气筑基金丹元婴化神为基础，之后还有运灵合体渡劫，再往上是虚域河道圣人至圣准地与大地。我要先教你飞行，将丹田灵力引至双脚涌泉穴，再平稳释放，形成向上的推力。看好了。看明白了吗？不就是把灵力挪到脚垫板吗？我试试。我操！这怎么可啊！控制灵力输出，别一惊一乍。我会飞了！
那不是几年前被我一顿炖肉放倒的那只二哈吗？没错，就是他。可这里是3000道州最顶级的宗门，就凭着追尾巴都能转晕的智商，他怎么考进来的？你好啊，哈兄。你好。你会说话？元婴期的妖兽便可口吐人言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你不知道？回头一定找叶老要本修仙界常识300问。再这么文盲下去，真没脸见人了。哈兄，好久不见。几年前你不是守在外面那座瀑布旁吗？怎么跑到归墟见天来了？兄台，往事不堪回首啊！想当年，我也是方圆100里的霸主，守着瀑布吃喝不愁，日子好不逍遥。谁知我一时嘴馋，中了一个混蛋的奸计。那个混蛋居然在香喷喷的炖肉里下药，这是人干的事儿吗？哥们儿，你骂的那个人现在就站在你面前。我吃完浑身燥热，脑子里只剩一个念头：找头母狼。小母狗没碰见，倒碰见一个散步的老头，对着我的脸就是2巴掌。后来那老头看我骨骼精渠，让我留在宗门吓唬新人。2年前我突破元婴，外门弟子见了都得喊银月大人，每月还多领2块上品灵石。哈兄，你每天除了吃睡就是吓唬新人，多没意思。跟我混怎么样？我没别的爱好，就喜欢研究美食。红烧狮子头、佛跳墙、烤全羊、铁板烧，只要你跟着我，大餐绝对管够。速度，带路！小子，你飞一圈也就罢了，怎么还把银月带过来了？叶老，您有所不知，我跟银月兄一见如故，相见很晚。一个喜欢美食，一个热爱烹饪，这就是命中注定的缘分。经过友好而深入的交流，银月兄决定以后跟着我混。怎么是这个老头？几年前就是他灵蛰起手，2巴掌把我魂都抽飞。这小子藏得够深，居然是煞星老头的亲信。抱紧他的大腿，不就等于有靠山有美食，直接走上寿生巅峰？这是归墟见天的长老令牌，除了几处禁地，大部分地方都能随意进出。拿着，以后这里就是你们的家。墨云，你带他们熟悉宗门，再去看看住处。老夫有事处理。知道了，师傅。你我一见如故，再以兄相称，太生分。今日就在这里，以天地为证，结为异姓异族兄弟。从今以后，我当大哥，你当二弟。尊严能当饭吃吗？不能，但他的饭是真的能吃啊。为了吃不完的美食，二弟就二弟吧，大丈夫能屈能伸。擦，大哥！哎，二弟。师妹，以后你们就住在这里，长老令牌能开启院门和防护阵，缺什么再告诉我。谢谢师姐，地方很好，哥应该会喜欢那个厨房。那个小师妹，我能问你一个问题吗？师姐你问吧，你和陈峰师兄到底是什么关系啊？我感觉他对你好温柔啊。他是我哥啊。亲的？不是，在我很小的时候，爹爹把他带了回来，从那以后他就一直陪在我身边。他教我认字，给我做好吃的，也会哄我睡觉。时间久了，我就习惯叫他哥了。不是亲兄妹，青梅竹马，从小贴身照顾，还温柔的那么明显。我的天，这关系哪有表面那么简单？原来如此，师姐，你为什么这么看我？没什么，我只是觉得你们感情真好。大哥，那里面好东西多，咱们去看看。走，进去看看。啊！大哥，你能拿这些灵药做灵药不？用灵灵做大餐，灵药。
大餐，这几个字到底是怎么组合到一起的？不就是用灵药做菜吗？有什么难的？都是植物，能吃。小场面，二弟想吃，大哥必须安排。今天就让你见识什么叫真正的美食。炼丹房里为什么会出现一口锅？这些都是炼制大还丹的主药。难道这位长老要炼大还丹？暴殄天物，血玉参最珍贵的就是参须，他居然扔了，我的心好痛。怎么全是素的？无肉不丰，必须加肉。丹香如此浓郁，只有极品丹药出炉才会出现。可丹香为什么会从炒锅里飘出来？我学了30年的炼丹术，今天算是白学了。这真的是人能干出来的事儿吗？我就是随便炒炒，怎么还搞出特效了？二弟，来尝尝大哥的手艺。长老，请问这玩意儿到底算丹还是算菜啊？长老？我不是长老啊。那您这块长老令哦，这个啊，叶老给的。又是那个不靠谱的宗主从外面捡回来的奇葩。不对啊，凝血草、赤阳花都是治苦之物，药材提炼的越纯粹，苦味越是深入灵魂。银月大人为什么吃的这么香？想知道苦不苦，尝尝不就完了？还行，挺好吃的，不过不如我正经做的好吃。啊，这才有补充灵力的效果吗？不可能！大还丹的丹方我倒着都能背出来，它只能疗伤补充气血，绝不可能补充灵力。凝血草固本培元，赤阳花活血血袜居，血玉参补生命精气，跟补充灵力八竿子的打不着。我来尝尝。是真的，是真的，这才真的有补充灵力的效果。不好！谁在炼丹房瞎叫唤？算了，兽妖界。刚才谁在乱叫？回纥长老，是弟子刚才失态了。真的？字认得吗？他妈的！老夫那炉化神丹就差最后一步凝丹，最后一步就被你这小王八蛋一嗓子吼炸了。你知道老夫准备了多久吗？今天你要是不能给我一个合理的理由，老夫就让你尝尝什么叫真正的飞起来。报告何长老，有人用炒锅炼大还肉，不仅炼出丹香，做出来的菜还能恢复灵力。你再说一遍，用什么炼什么？你这话说完自己笑没笑？炒锅炼大还肉，大还丹能恢复灵力，你当老夫这几百年的丹道是白修的？你脑子是不是也被我那炉丹给炸坏了？这才分开多久，他就开始想我了？不行，得赶紧回去，再晚一点，这丫头又要胡思乱想。那个啥，何长一是吧？这菜是银月炒的，我就是个打下手的，什么都不知道。我还有点急事儿，就先走了哈。您有什么不懂的，尽管问他。啊，我被卖了！哥，你跑哪儿玩去了？这么久才回来？没去哪儿，就是带哈弟逛了一圈，顺便给他炒了个菜。那哈弟呢？他怎么没跟你一起回来？他那盆饭还没吃完，舍不得走，等他吃饱，自己就找来了。不是亲兄妹，又从小一起长大，这哪里像普通兄妹？你这是什么表情？没什么，我就是觉得你回来的挺及时。
凝血草、赤阳花、雪玉参，原料没错，确实是大环肉的主要。可这手法，这味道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同样几种治苦灵药，怎么到这盆里就又香又能补灵？何长老炼的大还丹，在宗门里都叫生不如死丹，漆黑如墨，坚硬如铁，苦的人怀疑人生。可只要还有一口气，一颗下去，先苦晕，醒来伤也就好了。银月，这菜是不是你炼？你看我这爪子，像是能颠勺的样子吗？那是谁炒的？我大哥炒的。你大哥？他人呢？刚才跑了的那个就是我大哥。好小子，敢耍老夫！银月，你带路，把他给我找出来。你卖我，我卖你，公平。快点！今日老夫非把那小子逮住不可。哥，晚上我想睡你那边，新地方我自己睡不习惯，有点害怕。你都18了，乖，自己睡去。这可是归鸿剑天3000道州最安全的地方之一。等哈弟回来，叫他给你看门。不要！你是不是特别想和你哥一起睡？想，但那个坏家伙不让。那姐姐教你一招，等晚上你就……那银光怎么看着这么眼熟？我靠！哈迪，你背刺我！大哥，别急着走啊！何长老，这位就是我大哥陈峰。完了，炸了人家丹炉，这下真跑不掉了。陈峰，老夫问你个事，你是第一次练炒丹吗？是啊，那些灵药也是凭感觉随便挑的，感觉哪几个名字顺耳就拿了那几个。我只看见了天赋，第一次炒丹不懂药性，全凭感觉就挑壮大还丹全部主药，还用一口破铁锅炒出了极品丹香。难道他归虚剑天出了一个逍遥剑神之后，又要再多一个丹神了吗？陈峰，你可愿拜我为师？老夫亲自教你炼丹。不要。为什么？老夫的炼丹术在整个归霄剑天无人能及。我已经就个便宜师傅，再来一个，我怕自己少活几百年。谁？逍遥剑神顾明泽。原来是他的徒弟。唉，难怪天骄与天骄之间真的会相互吸引。这本丹道宝典送你，里面记载了许多灵药属性，还有3品以下的丹方。别浪费这一身天赋，丹师可是很赚钱的。钱我倒是不缺，不过学会这些丹方，就能换个味道威费我家小丫头了。想老夫堂堂丹道长老，竟沦落到半夜偷锅，传出去，这张脸还要不要了？万一不是那小子天赋逆天，而是这种手法本身藏着大道悬疑呢？只要老夫掌握归虚剑天的丹道，就要重新定义，这可都是精华呀！算了，赌一把，富贵险中求。起！点个勺怎么比控丹火还难？这不对呀，到底是火候还是下药顺序？难道真的是天赋？他什么时候进来的？都18岁了，怎么还跟小时候一模一样？算了，一起睡就一起睡吧，又不是第一次了。就这么睡，别乱动，别把这丫头吵醒了。你不对，这套路怎么看都不像他自己想出来的，肯定是墨云那个八卦精教的。小师妹，你就这么想和你哥一起睡？想，但那个坏家伙不让。嗨，这有何难？姐姐给你出个主意，保证管用。什么主意？对付你哥这样的人，软的不行就得来硬的。等他出门，你先偷偷溜进房间装睡，等他躺下之后，你再……
装的也太不像了，哪有人睡着之后呼吸这么整齐，抱人还越抱越紧的？算了，自家的小丫头宠着吧。墨云姐说的果然没错，软的不行，就来硬的。行了，知道你是装的了。我不管，反正我已经进来了。你哥我好歹也是一代帅哥，要被人看见你天天这样黏着我，我以后还怎么找老婆？妹妹亲近哥哥不是很正常吗？更何况我身边的亲人只有你一个了。但我不是你亲哥。我不管，我说你是，你就是。好，好，好，都听你的，我是你哥，亲哥，行了吧？那我以后要天天跟你睡，你出去玩要带着我，还有，不许再提什么找老婆。行，这可是你自己说的，以后可别反悔。才不会。小丫头，想不想听个故事？从前有一对兄妹，什么故事？一起长大，一起玩耍，感情特别好。妹妹一直以为哥哥是亲生的，后来爹娘却告诉她，哥哥其实是从外面捡回来的。然后呢？然后哥哥就耐心等着妹妹慢慢长大，等妹妹长大之后，他就把妹妹给吃掉了。那个哥哥怎么这么可怕，连从小一起长大的妹妹都下得下口？是清蒸还是红烧啊？小傻瓜，这个吃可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那是什么呀？不告诉你。坏蛋。未来的事就留给未来吧。灵力呢？为什么偏偏这个时候我什么都做不了？小丫头，别哭，我可能不能陪着你，不要难过，努力变强，这样才能保护你所爱的人。不要！哥，你怎么了？你睁开眼看看我！不要走，求求你，别丢下我一个人！哥，连你也不要我了吗？想保护你身边的人吗？握紧他送给你的那颗珠子吧。谁？你们是谁？隔金山走条河，我是青山江河的父亲，人生不愿接我的。他还在，他没有消失。怎么了？哥，你没死。
你真的没死？我在呢，哪儿也没去，别怕，只是个梦，都过去了。你不会突然消失，对不对？不会，只要你需要我，我就会一直陪着你。来，先喝口热水，暖暖身子。到底梦见什么了？哭成这样，听起来我好像还在你梦里光荣牺牲了。天是血红色的，还有一个好大的黑色怪物。你为了保护我，被他的剑刺穿了身体。后来你就在我怀里消失了。世界塌了以后，我还听见一男一女2道声音，他们问我想不想保护身边的人，还让我握紧你送给我的那颗珠子。那只是个梦，这里是归墟见天，有叶老坐镇，你爹娘还留下那么多后手。梦秋，把珠子摘下来给我看看。算了，还是我来吧。哥，就是这里，我在梦里听见的2道声音，就是从这里传出来的。能悄无声息把我们的意识拉进来，对方绝不是普通残魂，这里又是他的地盘，得先弄清楚目的。不必惊慌，我们是这枚天珠的上一任宿主。上一任宿主？那你们把我们拉进来，究竟想做什么？不是我们将你们拉进来的，只有满足天珠禁制的人才能主动进入这片核心空间。什么禁制？奇怪，我们陨落前设下的条件，明明是2个人心里都只有对方，情缘相牵，才能一同进入天珠核心。可这姑娘分明还没有开窍，怎么可能进得来？哥，那是什么？不知道，先待在我身后，别乱碰这里的东西。你看，代表陈峰的幽蓝色已占了情缘盘近80%，他心里满满当当装的全是这个小姑娘，甚至已经到了快要溢出来的地步。可代表苏梦秋的粉色只有这么小块，他对陈峰是纯粹的依赖与亲情，根本没有察觉他的心意。一边的情谊强到越过界限，硬生补足另一边的空缺，没想到这样也能误打误撞，冲开我们设下的禁制。不只是喜欢，他已经把守护这个姑娘当成了自己生命里最重要的事。难怪梦境会先让他看见自己最害怕失去的东西。一声不吭的看这么久，该不会真在挑夺舍对象吧？男的看我，女的看梦秋，这分工未免太明确了。哥，他们为什么一直看着我们？不知道，别怕，有我在，他们碰不到你。真是有意思的一对孩子。数十万年前，我与他双双陨落，留在你们面前的不过是2缕残魂。数十万年，这时间单位已经不是老怪物，是活化石了吧？我与青瑶都已站上地境之巅，可纵使修为通天，依旧逃不过寿元浩劫。为了继续陪伴彼此，我们踏遍3000道州，也试过天才禁忌秘术，最终才寻到一道残缺的永生之法。只能把一缕神魂与功法一同封进天珠，等待能够开启它的人。进入核心空间的条件是2个人心中只有对方，因为此法必须由完全信任、心意相通的一男一女共同修炼。哥，心中只有对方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我心里只有你这个妹妹，你心里也只有我这个哥哥，我们是世界上最好的兄妹，所以才进来了。既然是你们，山命报月灵度俨然了。此事绝不能向外泄露半个字，在你们拥有无尽机遇，这个秘密就是悬在头顶的老剑。哥，青瑶，我们也该去自走自己的轮回了。希望有情人终成眷属，不留遗憾吧。只要将来苏梦秋愿意，便有机会拥有无尽岁月。哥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梦秋，以后要努力修炼，只有变得足够强，才能一直陪在我的身边，不是吗？嗯。小丫头，你天不亮把我叫起来，就是为了修炼？咱们一起修炼，只有变得足够强，我才能保护你。
阴阳共生诀需要2个人身心合一，现在的小丫头显然还差得远，眼下能练的只有顾老登给的逍遥诀。之前仗着逍遥诀能自动修炼，加上悟道圣体的双倍修炼速度，我一直没主动练过。它还有个一剑顿悟功能，正好今天试试。大哥，今天早上吃什么？吃就知道吃，没看见我们要修炼吗？想吃好的，自己找食材去。好嘞，大哥，你等着，我马上回来。你爹号称逍遥剑神，他应该教过你练剑吧？没有，我从来没练过剑。一剑覆灭圣地的剑神，女儿居然连剑都没碰过。顾老登这爹当的还真是省心啊！正好我也没练过，咱俩都是零基础，今天就比比谁的天赋更好。比就比，我才不会输给你。逍遥诀的基础剑招只有4式：劈、砍、挑、刺。我数到1，咱们同时开始。3、2、1，开始！不错，至少没摔。不许笑，我再来。不行，再这么演下去，我这当哥的脸都要丢光了。悟道圣体不是有一剑顿悟吗？就现在！原来如此，不是招式太简单，而是每一式都藏着无数变化。看入迷了？你哥有那么帅吗？才没有，我只是在看你怎么练剑。我教你怎么练，先把刚才学到的完整使一遍，我看看问题在哪。谁要你教？砍、挑、刺。停，动作记住了，发力方式全错了。肩膀放松，手腕别绷得太死。出剑时用腰带动手臂，别只使胳膊的蛮力。这样就行了吗？对，别紧张，跟着我的力道走，记住身体发力的感觉。自己再试一遍。哥，我会了。手感对了，继续练，把它变成本能。我的那片蓝色原来已经满得快要溢出来了。这样努力的小丫头确实让人越来越喜欢，就是不知道她什么时候才能开窍。有喜欢的人陪在身边，一起为了未来努力，这种感觉真好。大哥，食材带回来了，开饭。我陈峰，丹道厨神，今天给你们做顿大餐。过来，今天就让你们见识见识，什么叫丹道厨神。管他叫什么，长得像蘑菇，那就按蘑菇做。哥，你处理食材的手法比刚才练剑还熟练。那当然，剑才练了一上午，锅我可是抡了10几年。莫笑灶台非大道，3000大道一同门。锅铲翻飞惊世人，炉火一开天地分。颠勺能使日月转，挥剑可断乱星辰。一缕香飘3界醉，半盘针拓4海文。哥，我练了一上午，手都快抬不起来了。练剑好难啊。先吃饭，吃完就有力气了。好好吃。慢点吃，又没人跟你抢。住！有人虐狗！臭小子，来主殿一趟，有正事。你答应过我，出去要带着我，我也去。行，带你一起。我可是大哥的好二弟，大哥去哪儿我就去哪儿，这可是我通往兽生巅峰的金色阶梯。唉，真是一对苦命鸳鸯啊！凤仙，我的凤仙。哥，什么是苦命鸳鸯？就是2个真心相爱的人，因为各种原因没办法在一起，最后下场很惨。
叶老，您叫我过来，到底有什么正事？小子，你可算来了！自从上次在山洞里看完你弄的那个幻境，老夫就没睡过一个安稳觉。后劲有这么大吗？大，何止是大？老夫现在只要一闭上眼，就能看见那个胖子含情脉脉地望着将军，那个将军还一脸娇羞往他怀里钻。他们在老夫脑子里跑马呀，跑了一圈又一圈，怎么赶都赶不出去。所以您找我过来，是想让我把那段幻境彻底销毁，以后再也不许使用。销毁？销毁？为什么要销毁？那您叫我来干什么？这等绝世佳作，岂能只有老夫一人欣赏？如此荡气回肠的爱情史诗，就应该推广出去，让更多人亲眼见识。等一下，这老头的精神状态，好像已经从受害者变成传播者了。我寻思着，不能只恶心我一个人。你小子不是会布阵吗？咱们把那段幻境做成护宗大阵的一部分，就放在主阵第2层。您是说让所有攻进来的敌人都看那个？你想啊，一群不开眼的家伙千辛万苦攻破第1层防御，以为终于看见了胜利的曙光，结果第2层大战一开，凤仪亭的月色洒在他们脸上，那声娇滴滴的义父在耳边一遍遍回响。你说他们还有心思打架吗？应该会先吐吧。吐就对了，最好当场放下兵器，道心崩溃，为这段伟大的爱情痛哭流涕。在护宗大阵里塞精神污染，亏他想得出来。以后谁还敢攻打归墟剑天？听见义父2个字都得绕道走。不过只放在护宗大阵里还不够，咱们再把它做成能够快速部署的阵盘，以后归墟剑天弟子出门历练，人手一个。叶老，要不咱们先冷静。跟人干架打不过怎么办？别慌，掏出阵盘往对面人群里一丢，让对面赤视。等他们吐得七荤八虚，道心崩溃，咱们再上去补刀。还可以恪尽御检，当成核心弟子的入门考验。连这点冲击都承受不住，说明意志不够坚定，一律不收。照他这么推广，不出100年，归墟剑天就得从剑道圣地变成3000道州最大的精神污染源头。叶老，您自己吃过的亏，还非得再喂给别人吃吗？什么叫喂？这叫分享，分享快乐，懂不懂？你这家伙坏得很，自己睡不着，就想让整个3000道友一起失眠。你就说能不能做？不能的话，老夫现在就拉着你再仔仔细细的重温一遍幻境。能做，必须能做。这件事就交给你了，办好了，宗门宝库里的秘宝，你看上什么随便挑。这屎不能只有我一个人吃。归墟剑天，未来会被3000道友当成精神污染源头。大哥，你去哪儿了？我都吃完了。老大不小一个瘦了，还这么冒冒失失，你吓到孟秋了，知不知道？大哥，我就是想给你们一个惊喜。拿他当小白鼠不太好，毕竟是我的好二弟。可他吓到我家孟秋了，该罚。哈弟啊，我这里有点好馋的，要不要看看？好馋的？什么东西？能吃吗？差不多，精神食量，跟我来就知道了。影像下载就算了，还得重新配音、补氛围、做特效。这哪是画符，分明是在亲手复刻精神污染。我居然真的把这坨东西塞进符里了，就是不知道画质和音质怎么样，别做成残作品。来，哈弟，把脑袋伸过来。大哥，到底是什么好吃的？先让我闻闻。就是这个，慢慢享用吧。奉献，我的奉献，义父！整聋了我的钛合金狗耳朵，这是什么地狱绘图啊！不行，这根本不是精神食粮，是剧毒。再晚1秒，我就要被这坨屎活活送走了。大哥，你管这个叫精神食粮？我差点连上一顿饭都吐出来。威力足够，就是不太稳定，居然还能被强行挣脱。以后得改成不可脱离的沉浸体验，必须看到结局才行。还要看到结局？大哥，你是想让我死啊？哥，到底是什么呀？他反应这么大，看起来很好玩的样子，我也想看。不行，这个不好看，
小丫头不许看。小祖宗，这可不行看啊！那玩意儿狗都不看。等等，我好像就是狗。算了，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绝不能让他也遭受这种荼毒。大哥，这到底是什么神仙符箓？也太折磨兽了。此符名为苦命鸳鸯。叶老，苦命鸳鸯符终于验证成功，元婴期妖兽看了都差点道心崩溃，威力肯定够用。那阵团什么时候能做出来？我实力不足，只能做出画面模糊、声音贴纸的低配版，原汁原味的成款还得交给那些专业阵师来复刻。让天元正宗的人照这个做就行，不过最好提前告诉他们，打开前先做好心理准备。老夫一定让他们好好感受段伟大的爱情。臭小子，这件事办得甚合我意，凭此令可入宗门宝库任选一件宝贝，好好挑，别拿个垃圾回来给老夫丢人。真能随便挑？那我可不客气了。不愧是剑道圣地，这家底也太厚了。这次你来挑，看上什么就拿什么，不用管值不值钱。可我不认识这些宝物，万一挑到不好的怎么办？你喜欢就好，反正是白拿的，挑错了也不亏。哥，我想选这个。完了，还真挑了个最不起眼的。哥，这上面什么都没有，它真的是宝物吗？能放在归墟剑天宝库里的东西，肯定没那么简单。越普通，越可能藏着大秘密。哥，这个人是你？还真是我，连这张帅脸都画得一模一样。我刚才注入灵力时，脑海里正好浮现出他的脸。难道这幅画映出的是我心底最期待的未来？哥，这个是我吗？银发紫眸，身边还站着我，除了你，应该没有别人了。可他看起来和现在不太一样，难道这幅画画的是无数次的未来？如果真是未来，我们以后会一直在一起，对吗？只要你不赶我走，我当然会一直陪着你。不过，小丫头，你以后该不会就长这么高吧？你看，画里的你才到我脖子。才不会，这幅画肯定画矮了。照你现在这个进度，恐怕有点难。怪哥哥，不许笑。我肯定还能长高。没事的，不论多高，你永远是我的小丫头。逍遥诀自动修炼，再加悟道圣体双倍速度。别人闭关，我晒太阳，进度照样一点不落。金丹8层，唉，还是太慢了。对了，攒了一整年的抽奖又可以开席了。365次至尊连抽，来吧！全部梭趴！谢谢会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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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谢会长。叮！恭喜统宿主抽中传宝清凉黑丝1条。呸呸呸！系统，你是不是故意搞我？叮！恭喜宿主若母猪的产后护理1本。一个母猪产后护理哪来这么多版本？算了，改天全送给叶老，他肯定喜欢。寿命加100年，共6次；金色传说，寿命加1000年，共2次。2600年寿命入账，不错。续航能力又强了，恭喜宿主抽中修为+1。这东西能不能攒着，等突破大境界时再用？仅能在当前大境界使用，且禁止使用此卡突破大境界。靠！居然不让我卡漏洞！恭喜宿主抽中超稀有卡片底蕴加强卡，此卡可重塑筑基与结丹根基，强化底蕴。代价是后续突破时难度会增加1点点。
只是增加一点点难度。干了！使用底蕴加强卡。系统，这就是你说的加强底蕴。我的金丹都快碎了！重塑根基，先破后立，给我撑住！1倍、2倍、3倍，整整10倍。单论灵力储备，我现在恐怕已经不输普通的元婴初期。这痛没白挨。使用修为加1，修为卡使用成功。成了，金丹9层，爽！哥，你又突破了。金丹9层，怎么样？你哥厉不厉害？厉害，不过我也没有偷懒。我感觉自己已经到炼气境圆满，马上就能筑基了。我的修炼一塌糊涂，全靠系统硬撑。但孟秋不一样，筑基决定未来根基，我绝不能让他也胡乱突破。哥，我是不是哪里练得不对？不是，你练得很好，所以这一步更不能随便。走，找叶老去，我要给你安排最完美的筑基。这什么情况？又有倒霉蛋中招了。哥，他怎么一动不动？不会出事了吧？嘘，叶老，那位是天元阵宗派来的阵师。什么天元阵宗？那是咱们归墟剑天的孙长老，主要研究剑阵，对其他阵法也懂一些。您不是说要花钱请专业人士吗？怎么先拿自家长老试上了？请外人不得花零食。老夫寻思着，反正宗门里就有懂行的，先让自己人品鉴一下，省钱。好家伙，这逻辑让无懈可击。就是省下来的钱，恐怕得拿去给孙老老知道心。前2天跟他这里有做绝世阵法，请他们务必从头到尾看完。不愧是您啊，夜魔丸，自家长老都不放过，真是这个。感觉有点死了。不行，这份痛苦不能只有我一个人承担。叶老贼，你给老子等着！我要把这段荡气回气的爱情故事发扬光大，让全宗门不，让全天下都知道你的品味有多独特。得，又封一个，孺子可教。看来老夫的快乐分享计划后继有人了。我有件正事，孟秋快要筑基了。你想给这丫头怎么筑基？要最顶级、最稳妥、根基最深的。以后他能走多远，就从这一步开始。我不想留下任何遗憾。根基扎实，经脉稳固，灵力也足够精纯，炼气境已经圆满，确实到了可以筑基的时候。哥，我没有给你丢脸吧？当然没有，我家孟秋最厉害。普通筑基不难，1颗筑基丹便够了。但你要的是最稳妥、底蕴最丰厚的道基，就得用大量天材地宝同时洗炼经脉与气海。宗门宝库里有，归墟剑天多年积攒的家底，给一个小丫头筑基还不至于心疼，唯独少了一味最关键的主药。什么药？归元寒花。完美筑基需要同时炼化多种灵药，可药性越强，彼此冲突便越凶。归元寒花能中和所有霸道药性，将其转化为最温和的本源灵气，让筑基者吸收时不伤经脉。也就是说，没有它，强行用那些天材地宝，反而可能伤到孟秋。不错，若只求普通筑基，可以不用；可你要最完美的根基，这都不或缺。要是太难找，普通筑基也可以。我不想让你为了我到处冒险。不行，关系到你的未来，就不能凑合。它在哪儿？我去找。此花极为罕见，老夫这么多年也只在丹盟总库有幸见过1次。小子，你若能拿到归元寒花，剩下所有材料都包在老夫身上。筑基那日，老夫亲自替这丫头护法。多谢叶老。宗主，炼丹房缺了好几味灵药，我准备立刻去一趟丹盟采购。这2个小家伙也要去丹盟一趟，你就顺手把他们一起带过去。跟紧了，传送阵启动很快，
白光亮起以后，千万别乱动，小心被空间乱流甩出去。大哥，我还没上车。这家伙不是说要安抚精神创伤吗？怎么又跟来了？等等我！赶上了。你跟来干什么？我们是去办正事，又不是开饭。大哥出去搞事儿，怎么能不带我这个好二弟？有福同享，有始有难同当嘛。谁跟你说我要搞？哥，这里的人为什么都踩着丹炉飞？不会把丹药晃出来吗？可能炼丹的人连赶路都讲究专业对口。何长老，这里就是丹盟。没错，丹盟并非单独一个宗门，而是由多个丹道宗门共同组成的庞大联盟。整个3000道幽几乎都有他们的分部。他们整体战力未必是最顶尖，但论财富与人脉，无人能及。只要是修士，就有求丹问药的时候。懂了，3000道主对的药巨头几乎垄断高端道市场，那得多有钱啊！大哥，咱们这次真不搞事吧？我再说一遍，我们是来找药的。那便是丹神塔，老夫的丹道在归墟剑天还算排得上号，放到这里就不够看了。化神后期修为，也只是为了撑住高级丹炉的消耗，打架可不擅长。走吧，先进去再说。见过何丹师，请进。你们先在这里随便看看，老夫去旁边交易区收购宗门急需的灵药，很快回来，别乱跑，更别惹事。为什么说惹事的时候要看我？您放心去吧，我看着他。您好，我想打听一下，归元寒花这里有卖吗？归元寒花乃丹盟战略级资源，不对外出售，无论多少灵石都买不到。哥，既然不卖，总该还有别的获取办法吧？只有一个办法，参加本盟丹师等阶认证，并达到甲等3品，便能获得兑换一株归元寒花的资格。何长一是乙等5品也没有资格。不错，等级以甲为最，每一等又按照丹药品级细分。归元寒花极其珍贵，乙等丹师无权兑换，只有达到甲等3品才行。同样都是3品丹药，为什么非得甲等？因为甲等代表的是炼丹手法、速度与丹药品质都必须远超同阶，这种人才值得丹盟拿战略资源投资。归元寒花能替天骄打下最完美的道基，丹盟从不做亏本买卖。明白了，归元寒花就是丹盟的贵宾线调取。何长老只有乙等，级别明显不够。哥，要不算了，没有归元寒花，我也能筑基。别人能将就，你不行。既然丹盟只认天骄，那我就证明给他们看。要甲等吗？要不我来试试。你确定要直接参加甲等测试？确定，我需要甲等3品资格。甲等测试要求极高，成功则所有费用全免，失败必须赔偿材料损失。你现在反悔还来得及。多谢提醒。测试区在哪？拿着令牌过去排队即可。又一个不知道天高地厚的小子，希望别把底裤都赔进去。哥真的能行吗？放心，你哥可是天赋怪，等着拿归元寒花就行。确实有天赋，能把苦到要命的灵药炒成绝世美味，整个3000道鱼恐怕都找不出第二个。就是不知道炒菜天赋在炼丹时好不好使。药材灵性冲突，火候失控，不合格。下一名。准备看你哥表演，我去就回。我相信你。考官，我可以自备丹炉吗？自己的东西用起来手感更好。这是丹盟统一提供的4品青岩炉，能够提高3品丹药的成丹率。你确定要换？确定。可，你要参加哪一项测试？甲等3品。甲等3品考的是筑基丹，数十种药性相冲的灵药要完美融合，火候和下药顺序都不能稍有不慎便会炸炉。甲等3品测试炼制筑基丹，评分共炼丹手法、消耗时间、丹药品质。材料由丹盟提供，只有1次机会。若失败，按市价赔偿全部材料，共计5000上品灵石。拿出你的丹炉吧。那我就用自己的。
敢放弃4品青岩炉，他自己的丹炉至少也得是5品吧？说不定是哪位丹道世家的传人，带着组合神炉出来历练。国，我没看错吧？他从储物界里掏出一口炒菜锅，这人是不是来丹盟应聘厨子，走错考场了？年度最佳笑话，他想用一口铁锅炼筑基丹，5000上品灵石已经准备好赔了吗？没有聚灵阵，没有控火纹，也没有品阶波动，这就是一口普通到不能再普通的炒锅。它连最基础的炉纹都没有，无法稳固药性，更承受不住炼制筑基丹时的灵力冲突。你确定不返回青岩炉？不用，它很顺手。哥，真的行吗？放心，这口锅做出来的东西，什么时候让你失望过？对味儿了，就是这口锅，大哥终于要开始发力了。把筑基丹材料交给他，材料只有1份，甲等3品考核，现在开始。做出来的东西首先得干净卫生，这是厨师最基本的职业素养。他在干什么？有些灵药遇水会流失药性的。不知道，可能他觉得炼丹之前得先洗干净。你准备怎么炼筑基丹？先把这些东西处理干净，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那是紫纹灵生的根须，一根就值几10块上品灵石，他全销了。5000上品灵石恐怕都不够赔，这人是真的不懂要紧。有了！啊！只有菜，吃起来多没意思。对了，肉，炼筑基丹为什么要加肉？难道是什么独门秘方，讲究荤素搭配？那是调料，我怎么闻到了孜然味儿？哥果然不是在炼丹，他是在做菜。大哥做菜也能过考核，你等着看就行。水洗、切块、加肉、撒祖蓝，最后下锅炖。这到底是甲等丹师考核，还是酒楼后厨？丹香，难道这才是炼丹的真谛？我们都错了，只有极品丹药出炉时才会出现，不可能！他只是把灵药和猪肉扔进锅里炖了10分钟。时间差不多了。不错，药性都进汤里了。考官，我的筑基丹完成了。这是筑基汤？炼丹炼出一锅汤，还能是极品？谁家筑基丹是一锅汤啊？药力雄厚，灵气充裕，品质绝对是极品中的极品。可筑基丹的主药明明都苦得要命，它怎么能炖成琼浆玉裂？这评分到底怎么打？丹盟考核数万年，也没人规定筑基丹不能是汤啊！考核通过，这是你的甲等3品丹师令牌，保管好。后续若要提升，可持令继续考核。多谢考官。怎么样，哥厉害不？厉害，哥，我刚才不该怀疑你的。担心我又不算错。走，拿令牌换窥园寒花去。陈峰小子，原来你们在这儿，事情办得怎么样？甲等3品，我才离开这么一会儿，这老头怎么突然躺下了？快掐人中！反正令牌已经到手，先把归元寒花换了再说。调等，你真的通过了。换花，您稍等，我马上为您取窥园寒花。刚才还爱答不理，现在腰都快折了。大哥这块牌子比肉骨头还好使。刚才那是幻觉，对不对？那小子拿的不是甲等令牌。不是幻觉，确实是甲等3品。这就是天赋吗？这是您要的归元寒花，请收好。
就是他。孟秋，我们回去。这么快就回来了？看你们一路不说话，老夫就知道没搞到。归元寒花可不是什么人都能。归元寒花，你们还真给弄到手了。不对呀，何长老那小子不才乙等吗？丹盟那帮老顽固什么时候这么好说话了？叶老，那是令牌，不是金子。好小子，出去半天就拿下甲等3品，你真是个天赋异禀的怪物。既然你把最关键的归元寒花带回来了，老夫也说话算话，剩下的材料交给我，今日便替这丫头筑基。这些材料怎么用？全部炼成一颗筑基丹吗？非也，炼制成丹，药性多少会有损耗，而且是药3分毒。真正完美的筑基是由他本人直接吸收天材地宝的本源药性。那么多药力一起入体，不会伤到他的经脉？放心，归元寒花会中和所有材料的霸道药性，把它们转化为最温和的本源精华。整个过程不但没有痛苦，反而会十分舒服。哥，你听到了吧？叶老都说没事，我不怕。那我就在旁边看着，真有问题，我也能第一时间发现。随你，筑基时不要干扰他运转功法便是。这里随便一株拿出去都价值惊人。叶老嘴上不正经，答应孟秋的事倒是真没含糊。孟秋进入阵中盘膝坐下，运转功法，引动药力，一举冲破筑基关隘。是叶老，别紧张，按平时修炼的节奏来，我就在这儿陪着你。有你在，我不紧张。看到没有？归元寒花正在剥离杂质，只留下最纯粹的本源。照这个速度，不出1个时辰，它便能铸成无上道基。看来真是我多虑了。叶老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整个过程没有痛苦会很舒服吗？糟了，是太阴道体。什么太晚道体？为什么现在才出现？连老夫的力量都进不去，这不是单纯的药料失控。归元寒花本就至寒至阴，这丫头体内还藏着从未觉醒的太人道体，两者同源。刚才的本源药力把她彻底唤醒了。觉醒不是好事吗？正常觉醒自然是好事，可归元寒花把所有寒力一次引出，她的身体和意识根本来不及适应。哥，我好冷。孟秋，坚持住，我就在这里。不能强行破阵，他正处在筑基关口，外力冲击会先毁掉他的经脉和丹田。他现在怎么样？什么时候能醒？他的身体被寒气封锁，意识也坠入了极度深寒，现在已经是深度昏迷。我问你，他什么时候能醒？不知道，也许他再也醒不过来了。那怎么办？一定有办法的，对不对？你是归墟剑天宗主，你一定有办法。先松手，老夫只是说他可能醒不过来，没说完全没有救。什么办法？快告诉我！他的身体已经被太阴寒气彻底封锁，任何外力都无法正常进入。如果我和你一起把寒冰震碎呢？不行，他还处在筑基关口，经脉与丹田极其脆弱，强行破冰，寒气尚未散去，他的根基和肉身就会先被外力摧毁，
必须有人将自己的神魂从入他的内心世界，找到那缕即将被冻结的意识，把它唤醒。怎么进去？内心世界是一个人最脆弱也最不可预测的地方，那里由记忆、执念与恐惧构成，外人进去九死一生。只要不是十死无生，就够了。这还不是最危险的，进入者的神魂会直接暴露在他的潜意识中，只有他从心底完完全全接纳的人，才不会被本能排斥。只要他的潜意识把你当成入侵者，你便会被整个内心世界攻击。他不会排斥我，即便他接纳你，找到意识也未必能回来。一旦失败或者中途遭到排斥，你的神魂将会受到无法挽回的重。臭小子，老夫还没说完。风险回来再听。他现在一个人在里面等我，我不能让他等太久。这小子和当年的顾明泽真是一模一样。有人吗？哥，不能停下来，哥就在外面，他发现我不见了，一定会来找我的。哥，你在哪儿？我在这里。哥，我好冷，你在哪儿啊？为什么没有灵力？为什么连声音都传不出去？这里到底是什么地方？如果哥在，他一定会把我抱起来，告诉我不用怕。可他听不见，是不是我再也见不到他了？哥，好冷，眼皮好重。也许睡着以后就不会这么冷，这么难过了。好暖，这种感觉好像他就在身边。哥，孟秋，他怎么可能进得来？走吧，一定是我快要消失了，才会看见最想见的人。如果真的是你，就不要再消失了。是他，他真的来了，他进到这么冷、这么黑的地方来找我了，哥！看见了吗？那里就是出口。我们回家吧。孟秋呢？他跟我一起走进出口了，一定能回来。孟秋，哥，别动！筑基还没有完成，不能分心。他现在一旦离开阵眼，剩下药力便会反噬经脉。我还没有筑基成功，收敛心神，坐回去，忘掉刚才的寒气，按照原本路线运转功法，把剩余药力全部吸收。加油！他已经把我从黑暗里带回来，现在我不能让他为我做的一切白费。就是现在，守住心神，一举冲过去！七彩祥云，龙凤同现，是谁突破，竟能引来这种异象？这不是普通筑基，异象覆盖整座主峰，根基至少达到了传说中的无缺层次。筑个基而已，闹这么大动静做什么？没了，我才刚出来。这份天地馈赠不能浪费，
守住丹田，全力炼化。我成功了，哥为了我做了这么多，我要第一个告诉他。恭喜啊，小丫头，筑基成功了。哥，我哥怎么了？你快救救他！放心，死不了。他修为未到元婴，神魂本就脆弱，又长时间离体闯入你的内心世界，只是消耗太大，彻底虚脱了。那要怎么救他？带回去好好睡一觉。这瓶是养魂丹，用温水化开喂他喝下，休息一段时间自然会醒。哥，别怕，这次换我带你回家。我被困住的时候，他连九死一生都不问就进来找我，现在不过是背他回去，我一步也不会把他放下。问世间情为何物？唉，一个两个都是不要命的性子。哥，先把药喝了，喝完再睡，好不好？又是为了保护我，明明每次都说自己最怕麻烦，可只要我遇到危险，你从来没有后退过。你这个坏哥哥，总叫我不要乱来，自己却连叶苍的话都不听完。那时候，只要握住他的手，我就一点都不怕了。谢谢你，哥哥。怎么感觉脑子被人掏空了？不许动！叶老说你现在神魂很虚弱，必须卧床静养。我都睡3天了，起来走2步应该没事。唉，以前都是我按着你不许乱跑，现在居然反过来了。谁让你不听话？这3天你一动不动，我还以为……我这不是醒了吗？放心，你哥命硬，没那么容易出事。等着，我去给你冲药。手上没力气，端不稳，要不你喂我？哥，你都多大了，怎么还这么幼稚？万一端碗是把药洒了，多浪费啊！好吧，就这一次，以后不许拿受伤骗我。小傲娇，我还拿捏不了你，这伤好像也没白受。对了，孟秋，筑基以后身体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哪里不舒服？没有啊，我感觉现在能打10个筑基前的自己。那体质呢？上次闹出那么大动静，还是得让叶老再仔细看看。哟呵，臭小子，你醒了？老夫是不是来的不叫？要不先出去，等你们喂完再进来。已经喂完了，叶老，您快帮我哥看看吧。我只是神魂虚弱，睡几天就能恢复。您先看看孟秋，他的太云道体到底怎么回事？奇怪，奇怪，老夫活了这么多年，从未见过如此奇特的体质。什么意思？难道还有什么隐患？不，恰恰相反，是好事，天大的好事。他原本隐藏着太阴道体至阴至寒，却未曾觉醒。归元寒花把这股力量一次引出，才造成先前失控。可他被你从意识中唤回后，太阴之力没有继续走向极端，反而与归元寒花的力量达成了一种完美平衡。心极阳生，物极必反。现在的他已经不能再算单纯的太阴道体，那应该叫什么？以后还会不会突然失控？这是一种发生变异、独一无二的全新体质，具体有何神意，老夫暂时也说不准。但有一点可以肯定，如今阴阳已经平衡，这体质对他往后的修炼只有好处，没有坏处，也不会再像这次一样无故失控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行了，既然你小子死不了，孟秋也没有隐患，老夫就不打扰你们的2人世界了。本来还想等你醒了，带你去看看孙长老最新研究的宝贝。那老家伙已经把苦命鸳鸯做成阵盘，据说连他自己都不敢再看第2遍。你2位还没放弃那东西？可惜你现在下不了床，只能等下次了。前有夜魔丸，后有孙魔丸，看来这2位对苦命鸳鸯的故事真是爱得深沉。
我的眼睛，我的耳朵，我的道心！义父，父亲，义父，义父！低质版才看一半就撑不住了，这心情实在太差，意志薄弱，不堪造就，不合格。下一个。宗主，这两种考核有什么区别？低质版保留原始画质，影像模糊，声音刺耳，讲究用最粗糙的手段制造最直接的生理不适。至于高清重制版，不但能看清董卓美到不皱纹里的深情，还能听见吕布每次呼吸里的娇羞。再配上老夫亲手布置的全景环绕阵法，保证身临其境，感同身受。长老，这真的是核心弟子考核，不是刑法吗？胡说！这是本宗耗时3年打造的心境试炼，连这点冲击都承受不住，以后如何直面大道？弟子选择高清重制版，我被修饰，道心岂会被区区幻境动摇？有志气，那便开始吧。不，你不要过来啊！我师父他们又在折腾谁？听这个动静，叶魔丸和孙魔丸的研究恐怕成功了。我家住，就剩最后3张牌了，17张牌，你能秒我？王战，秒了。我明明手握17张牌，怎么会被2张牌秒了？这不科学。唉，难道陈师兄真的是个飞厨？不行，我要忍住，大哥是要面子的，除非真的忍不住。你们这日子没法过了，不玩了，不玩了。正好无聊，要不我们去主殿看看，我师父和孙长老又在搞什么？走，去看看乐子。孟秋师妹都22岁了，真是越来越好看，就是这身高好像没怎么长。确实，喜欢磕别人的人，往往都是要先被磕的。宿主抽奖次数已累积满3年，是否立即使用？3年了，你知道我这3年是怎么过的？3年，我一直忍着不去碰那个散发着不祥气息的屎黄色按钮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如今3年之期已到。哥，怎么不走了？你们等我一下，我即将进行一项关乎未来气运的重要仪式。给我抽。丁，抽奖开始。还是熟悉的配方，熟悉的味道。3年过去，我这运气怎么一点没变？恭喜宿主获得寿命100年24份，寿命1000年3份，修为卡2张 ，JK 制服礼1套。寿命加起来一共5400，全部使用。2张修为卡能无副作用提升小境界，回去再用。看来有空得忽悠一下。积攒了整整3年的运气，你就给我检测到谢谢惠良纸条累计数量达到3000张，恭喜宿主达成隐藏条件，获得究极飞丘奖成长型武器血色耀生。我就说，飞到极致就是欧。血色耀生，品阶成长型，出处环宇神将加登之手。该武器需完成一系列试炼方可成长，每次成长都将解锁全新形态与能力，副作用未知。帅。哥，你没事吧？怎么一个人站在这里傻笑？没事，就是突然想通了一些人生哲理。试炼1，日月同辉。